比亚一个人看不见自己的鼻子。教堂屋顶上的风信标变幻莫测，莎士比亚适当的悲衰可以表示感情的深切，过度的伤心却可以证明智慧的欠缺。莎士比亚恶人的友谊一下子就会变成恐惧，恐惧会引起彼此憎恨，憎恨的结果，总有一方或双方得到就有应得的死亡或祸根。莎士比亚谦虚是最高的克己功夫。莎士比亚希人的希望是一个命人，一个时刻，当死神将要温柔地替人解除生命的羁绊的时候，虚伪的希望却拉住他的手，使人在困苦之中苟延残喘。莎士比亚游戏是小孩子的工作。莎士比亚社会建筑在实力上头，所以实力变莎士比亚有些人对你恭维不离口，可全都不是患难朋友。莎士比亚一个人思虑太多，就会失去做人的乐趣。莎士比亚爱比杀人重罪更难隐藏。爱情的黑夜有中午的阳光，莎士比亚必有忍，春乃有季，有容则乃大。莎士比亚一个人无论有着什么奇才异能，当然不把那种才能传达到别人的身上，他就等于一无所有。莎士比亚皇上就跟我一样，也是一个人罢了。一朵紫罗兰花，而他闻起来，跟我闻起来还不是一样。他头上和我头上和顶着一方天，他也不过用眼睛来看，耳朵来听啊。把一切容钱丢开，还他一个赤裸裸的本乡，那么他只是一个人罢了。虽说他的心思寄托在比我们高出一层的事物上，可是好比一只在云霄里飞翔的老鹰，他有时也不免降落下来，栖息在枝头或地面上。莎士比亚，如果我们生命的天平上，一边没有理智的平衡，另一边情欲的平盘，那么我们身上下流的欲念就会把我们引导到荒唐透顶的结局。莎士比亚不太热烈的爱情才会维持久远。莎士比亚时间会刺破青春表面的彩饰，会在美人的额上掘深沟浅槽，会失掉稀世之珍，天生丽质，什么都逃不过他那横扫的镰刀。莎士比亚衣服新的好，朋友旧的好。莎士比亚一个人思虑太多，就会失去做人的乐趣。莎士比亚人们在被命运眷宠的时候，勇却强，若至于贤不孝，都看不出什么分别来。可是一旦为幸运所抛弃，开始设立惊涛骇浪的石头，就好像有一把有力的大扇子，把它们扇开了，柔弱无用的都被扇去，有毅力有操守的却会着力不动。
莎士比亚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亮别人。莎士比亚良心这玩意儿使人变胆怯，想做小偷，害怕谴责；想谩骂重伤，又怕斥责。良心是在人内心造反的最怕寂寞的家伙。莎士比亚恋爱是盲目的，恋人们瞧不见他们自己所干的傻事。莎士比亚正直的人必须和正直的人为伍，因为谁是那样刚强，能够不受诱惑呢？莎士比亚先言蹉跎，来日无多，20隶书，请来问我。衰草枯杨，青春易过。莎士比亚思想自由的精灵。莎士比亚上一页123456名言佳句作者名彦一名英国培根。莎士比亚谚语歌德欧洲巴尔扎克高尔基毛泽东鲁迅雨果法国马克思富兰克林罗曼罗兰爱因斯坦泰戈尔维吾尔族爱默生苏霍姆林斯基托夫勒列宁西塞罗卢梭美国德国艾现生蒙田苏联日本阿拉伯契诃夫俄罗斯蒙古族恩格斯亚里士多德列夫托尔斯泰。更多名言佳句分类人生、生活、爱情、智慧、真理、时间、科学、思想、人类生命、工作、劳动、幸福、友谊、知识、成功、力量、社会价值、创造、理想、道德、自然。更多 http://menzion.zizdik.com/mengrand/e/p 8% e/p 90% p equals 6